世界怎么会没有奇迹？因为相爱结印的心也柔软无比。每当生活让我失去了。25日对于生命来说有两个令人兴奋的周深消息，虽然是小编在前面视频不止一次剧透过的，但这次终于得到了官宣。一个是奔跑吧12官宣周深继续奔跑，并将于3月28日至30日在广西南宁开始今年的首跑。据悉舞台已经搭好，会有新的主题，期待明天的录制路透。第二个就是周深2024上海梅奔演唱会终于有了官方确定的消息。网友通过查询得知了518梅奔已经完成备案，获得行政许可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，这次巡回演唱会的主题是2024周深929赫兹巡回演唱会，这个名字好浪漫，属于周深和生米的频率。在25日，周深新歌《春雪》的词曲及制作人钟天丽微博发文称赞周深，说道：“今天翻手机时找到了这张照片，仿佛又把我带回到了探班春雪录音的那个夜晚。那天是我第一次见到周深老师，进去之前我还有些紧张，没想到他超级 nice， 而且特别友好，特别谦虚，完全没有架子。”第一次听他录的《春雪》成品时，边听我的鸡皮疙瘩边掉了一地，尤其第二段副歌的 C6 超高音，周深老师超出原 demo 上的自由发挥，简直给我下巴都磕到地上了。直到最后离开时，人还是有点懵的 ，C6 还在脑海里余音绕梁。钟天丽除了配上了和周深的合照外，还有一张写着"这才是真正的音乐"的图片。无论是微博文案还是配图，都可见钟天丽对周深的好感以及对其实力的惊讶和认可，这是所有和周深合作过的合作者的普遍印象，谦虚有礼，活泼有梗，实力强悍，技巧拔群。而且春雪上线没几天又被新华社拿来做 BGM 了。26日，新华社以春雪为 BGM 发了春雪后太行山的壮观视频，最后问一句，你循环了多少遍了？估计今天都到广西南宁了吧？备受瞩目的《奔跑吧12》节目明天开录。作为娱乐圈的明星，周深一直以来以其独特的音乐风格和魅力征服了无数粉丝。周深的加入给《奔跑吧12》增添了一抹亮丽的音乐色彩。对于粉丝来说，周深的加入无疑是一大惊喜。他的歌声悠扬动听，充满了感染力，每一次演唱都能触动人心。而这次能在《奔跑吧12》上看到他的身影，更是让粉丝们兴奋不已。许多粉丝表示，期待周深在节目中展现出不同寻常的表现，为大家带来惊喜和感动。而对于《奔跑吧12》来说，有了周深的加入，无疑是一个巨大的亮点。他的出现将为节目增添一份新的活力和魅力，让观众们更加期待和兴奋。相信在他的加盟下，《奔跑吧12》必将再次点燃观众的热情，掀起一阵观赏狂潮。综合来看，周深的加入无疑是《奔跑吧12》的一大亮点，他将以其独特的音乐天赋和综艺魅力，为节目带来更多惊喜和精彩。让我们一起期待他在节目中的精彩表现吧。好啊，这样就算对了吗？你已经答对了。走，这些是迷惑你的。好，重点就是这个，导演你看吧，我就说这题难不住深深，那我们就直接揭晓答案啊。哦，那你知道为什么是早吗？早晚，
都要吃好吗？啊，也完全解读正确，早晚都要吃好，而且这个早大家不仅仅在我们的画面看到，也可以在我们的人参老母鸡汤面，里面有枸杞，有人参，还有枣，所以都给大家安排好了哈。嗯，回答正确，再来下一题。早晚都要吃好。嗯。康师傅把你照顾好，我发现师生太厉害了，这个你在透视是不是？我帮你遮一下。他印出来了一些，怎么感觉像个棉袄啊？像那个红绿的东北那个大棉袄，是不是？所以你觉得这幅画代表的是保暖、暖心？其实你刚刚已经说到了，我不是有三次可以看到？那你再看看好不好？闭着眼睛看。你看啊，长白山人参，长白山人参。确定了吗？确定了。那我们打开看了，看吧，来打开看一下，正确答案是什么？人参在哪里？啊，人参在哪里？哎，你刚刚以为这是山吗？以为是山脉。哇，导演终于有难到了。这是什么？这个就暖吗？刚刚你已经说到了，暖心的意思。这是来自哪里？东北。它就是东北。无聊吧这个题目？这就是东北。那你知道为什么是东北吗？这还用为什么吗？为什么这道题的答案是东北呢？为什么这道题的答案是东北呢？不是我问你吗？为什么要重复我的问？为什么这道题的答案是东北呢？因为刚刚讲到长白山，长白山在。我就是因为这样联想到的呀。那你答对了，长白山在东北，所以这题就是长白山，它就是长白山。预判了你们的预判，然后又被他预判，结果他预判错了我的预判的你们的预判的预判。所以就是长白山，因为我们在康师傅的老母鸡。鸡汤面里面有这个，我们的，而且大家都是看得见的长白山的人参，哎，对，我们的真的是看得见，哇，太香了啊！这两个是新煮的啊，一会儿我们可以来品尝一下。刚才我们第一个答案枣，红枣，所见即所得，对，长白山人参来了，人参来了，对，哇，大大片的人参、哦，马上热气腾腾，哇，好香啊！一会儿我们就可以来，正好让它再凉一下。突然我的思想突然最后一题了，短暂的离开一下这个直播，被香味给引诱了。最后一题啊，最后一个，你可以撕开看，深深，你不用这么为难自己，你可以大胆的撕开。大胆。深深换了个游戏，变成透视。哎、哦，这应该就是长白山。张白山又来了，我们是把这个答案先猜过了一次。你刚刚是时空穿越，你猜到了第三题。我预判了导演组对我的预判，嗯，而且还猜，然后你预判错了我对导演组的预判的预判。所以直播间宝宝们知道这是什么？这就是我们长白山的天使。长白山、啊，所以也是给同样这个概念哈、啊，跟大家反复强调、嗯，因为我们通过六个小时的慢熬慢炖哈、啊嗯，然后给大家六个小时的慢熬慢炖，呈现出了我们来自长白山的人参啊、嗯，然后还有大枣啊，还有东北的这些枸杞啊哈。宁夏的枸杞，东北的这个人参、嗯，所以给大家带来非常棒的康师傅的老母鸡汤面，随时都可以去好好照顾好自己。